主的圣灵还有更多的工作要完成。求神带领我们每一次在敬拜的里面，让我们能够进入到属神之处。Amen。感谢主，让我其实我非常的享受在这个敬拜的里头。但是我们相信，神不会因为我们的敬拜的停止，他的爱在我们的当中永不止息。阿门。感谢我们的上帝这样的爱我们。今天感谢主，让我有这一次的有这样的一个机会，能够来到我们台中伊甸园教会。这是一个丰盛之地啊，阿门。名称为伊甸园啊，相信这里有很多属灵的丰盛，所以我们一同的来学习。那我仅代表我们嘉美宣教堂所有恩友山教会的每一位弟兄姐妹，还有众同工们，跟所有台中伊甸园的弟兄姐妹问安，大家平安。感谢主，你们真的是铿锵有力啊！我相信不但是我们灵里有力量，但我们身心灵都能够刚强啊！阿门。感谢我们的上帝，好不好？今天我们来一同翻开神的话语，让我们带着一个渴慕的心来聆听神的话语，让我们带着一颗受教的心，有一个期待的心来领受神的话语。我们今天要看一处的经文，求神借着这一段经文来对我们个人、对我们教会来说话。在约翰福音的第13章，我们要看1到17节。约翰福音的第13章1到17节，我们求神帮助我们打开我们属灵的眼睛，照明我们心中的眼目，让我们进入到神话语的里面，让我们更深的明白，更深的能够体贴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心意和他的教诲。好，在约翰福音的第13章，我们要看1到17节，因为这有一段的经文，在你们新约圣经和合本的这个147页，我们要看13章1到17节。翻到请说阿们。好，我们泡泡里面也有打，但是我比较鼓励弟兄姐妹自己翻阅自己的圣经，让我们可以珍惜这段时间，可以有机会翻阅圣经因为圣经是我们的永生之道啊，阿们。好。那我们用起立文的方式，我念单数，你们念双数，我们一字一句，按着真理来分解上帝的道。求神让我们借着我们的口宣告的时候，我们就能够进入到神话语的里面。阿们。不是只是念念而已，那是宣告上帝的话。好，在13章的1到17节第1节。逾越节以前，耶稣知道自己离世归父的时候到了。他既然爱世间属自己的人，就爱他们到底。使我来的时候，魔鬼将爱耶稣的历史放在西门的儿子加略人犹大心里。耶稣知道父已将万有交在他手里，且知道自己是从神出来的，又要归到神那里去。就必须站起来，脱了衣服，拿一条手巾束腰，随后把水倒在盆里，就洗门徒的脚，并用自己所束的手巾擦干。来到西门彼得，彼得对他说：“主啊，你洗我的脚吗？”耶稣回答说：“我所做的，你如今不知道，后来必要明白。”彼得说：“你永不得洗我的脚。”耶稣说：“我若不洗你的，你就与我无分了。”西门彼得说：“主啊，不但我的脚，连手和头也要洗。”耶稣说：“凡洗过澡的人，只要把脚一洗，全身就干净了。你们是干净的，然而都是干净的。”耶稣原知道要卖他的是谁，所以说你们不都是干净的。耶稣洗完了他们的脚，就穿上衣服，又坐下，对他们说：“我向你们所做的，你们明白吗？你们称呼我夫子，称呼我主，你们说的不错，我本来是。我是你们的主，你们的夫子，尚且洗你们的脚，你们也当彼此洗脚。我给你们做了榜样，叫你们照着我向你们所做的去做。”
我实实在在地告诉你们，仆人不能大于主人，差人也不能大于差他的人。17节预备起，你们既知道这事，若是去行，就有福了。阿门。低头来祷告。天父上帝，我们感谢你的恩典，因为你就是爱。因着你爱的缘故，我们可以在这里聚在一处，我们在这里敬拜、赞美、荣耀、高举你的圣名，我们向你献上极大的感恩。因此，我们格外的珍惜彼此交通的时间。主，今天借着你的话语，再一次来对你的教会，对我们每一个人来说话。奉耶稣基督的名，我恳求你，向你求一个恩典。我恳求你，此时此刻，你就圣愿就将那个饥渴慕义的灵放在我们的当中，以至于我们渴慕你的话语。因为你说好，信心能够使骨滋润。主啊，当你的话语一解开的时候，你就使愚昧人通达。主，我们要宣告你的话语安定在天。主，我们要宣告你的话语永不改变。我们要宣告你的话语满有能力和权柄。当我们在这里来分享你话语的同时，你就释放你的话语的全能在我们的当中。所以我们感谢你的恩典。主啊，更重要的是，孩子要把自己交在神的手中。主啊，求你真的是，主啊，来高摩在孩子的身上，让孩子成为你手中贵重的器皿，照着你的心来分，主啊，按着真理来分解上帝的道，让我在你面前成为无愧的工人。谢谢你，我赞美你，将一切的时间交在你的手中，求你来带领我们以下的聚会，因为我们知道我们是因你的名而来的，我们是奉你的名在这里举手祷告，在这里敬拜和赞美的。因此，求你设立你的宝座与我们同在。谢谢你将一切荣耀颂赞都归给你。我们如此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当我要分享这段信息的时候，我有一个见证要分享。我记得是在8月9号的礼拜4下午，当我照顾小孩的时候，小孩子都会有一段时间可以睡午觉。我的孩子慢慢有时间可以睡午觉，所以我就跟着他睡。结果呢，在上个礼拜的时候，我就想到了我这个月的第3周要来到我们弟兄姐妹的当中，因此我就说神啊，我要分享什么话语？求你给我亮光跟启示。结果你知道吗？神很奇妙，他借着异梦对我来说话，所以我今天才会分享这个。他不是讲这整段，他是先给我一段经文，是在这个约翰福音的第13章，今天的第16节。他是先是在异梦的里面给我看见这段经文，似乎好像要我去分享这段经文，所以我看了一下16节，我们来念到底耶稣他在讲什么。16节我们一起来念，预备起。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仆人不能大于主人，差人也不能大于差他的人。阿门。阿门。神不是把这一段的那个经文。让我看见，是直接把约翰福音第13章16节这个经文量给我，在那个梦里面。所以当我去查考，我会搞不懂这到底是什么意思呢？为什么神要让我分享这一段这个话语？结果呢，我就引用上下文。原来在这个当中，耶稣怎么样？在这个当中做了什么事？给门徒们干嘛？洗脚。我就说是。那就是要分享这个什么有关彼此洗脚的事情。阿门。感谢我们的上帝，我相信，借着今天的分享，让我们每一个人都能够有领受，让我们每一个人都带着渴慕的心，甘心领受神的话语。阿门。希伯来书告诉我们说什么？当听到的人要用信心做调和，以至于这个福音在你身上才有益处。有许多人听到，但是他不是用信心来领受神的道，以至于福音没有办法在他身上彰显神的工作。阿门。所以在希伯来书告诉我们说，听到的人要用信心做调和，以至于这个福音在我的身上就能够得到益处。这个益处就是带来属灵的祝福。阿门。所以你看耶稣他在传福音的过程当中，每一个人比方讲说有疾病的人，有需要的人，不管是那瘸子、瞎人、哑巴的、耳聋的，每一次来到他面前的时候，耶稣总会说一句话，祝福他一句，他说什么？怎么样？你平平安安的怎么样？
候就是给他这样的一个祝福。为什么？弟兄姐妹，多少时候我们来到主的面前，我们很不平安，因为可能在未来的在这个一个礼拜的当中，过去的一个礼拜当中，这个礼拜的当中，我遇到很多的挑战，我遇到很多的难处，我遇到很多的艰难，所以我在这个礼拜里面，我有很多的这个什么，很多的挑战，不平安。所以每一次来到神的面前的时候，我们就要领受这样的祝福。神说，借着他的话语说什么？当你甘心领受的时候，你今天出到教会门口之后，你的心是什么？是平安的吗？是不是平安的？所以我们要领受主，我今天领受你的话语，甘心领受的时候，我用信心领受的时候，我就要今天要平平安安的离开教会的门口。阿门，阿门，阿门，阿门。这是上帝的心呀，弟兄姐妹。很多时候我们来到神的面前，我们不平安的来到，我们一样不平安，忧忧愁愁的怎样？回到我们的住处里面，回到我们的工作职场，回到我们的环境里面，什么事都没有发生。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求主帮助我们。不管你今天年龄层是什么，你就是用信心来领受神的话，说主，我要得着这样的平安。阿门。人家常说什么？平安就是什么？平安就是福啊！感谢主，让我能够很平安的来到这里哦。虽然有一些曲折哈，曲折的，因为好像前年有来嘛，去年有来过，但是今年不一样，我带人来了。过去是孤军奋战，现在是什么？我带人来了，就是我的弟兄哦，感谢主。他说，就是我的师长。今天他告诉我说，他过去只有在几楼啊？主日学，他从来没有上来过。我说哇，你多有福啊！你刚上来的时候还不是长这样你今天来是已经改装过了。阿门，阿门。他说哦，原来我第一次上来会谈，好上来会谈，所以感谢我们的主这样的平安的领导，使我们的脚步领导在台中伊甸园的教会，让我有这个机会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上帝的话。圣愿我们听的人和说的人，在基督的话语里面，我们同受造就。阿门。不但你们受造就，我分享的同时，神的灵也在我的里头造就我。阿门。神的恩典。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为什么我要做这样的一个分享？当我在神给我这一段话语的时候，我把这整段经文我去了解了一下，因此我今天定下一个主题，叫做是。请我们泡泡里面的同工帮我们打出来今天的主题分享的主题，我们来一起来宣告。好，我们一起来宣告，请在基督里有份。阿门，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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阿门。弟兄姐妹，你跟基督是有关系的吗？阿门，阿门吗？阿门。借着今天耶稣透过彼此洗脚、为门徒洗脚的这样的一个榜样，立下这样的一个榜样当中，我们要去了解，我们怎么样在基督里面，我们与他有份。所以，首先我要来分享，什么在基督里面有份是什么意思呢？这个份的原文叫做关系，一起说关系。在基督里面有关系，阿门。弟兄姐妹，我跟你本是不认识的，我们也没有亲戚的关系，对不对？我的教会，我牧养的教会在内地，为什么我跑到这里来？是因为什么？基督的缘故，我们彼此有关系，阿门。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虽然我们没有什么血缘这个至亲，也没有怎么样的一个亲密，但是因着耶稣，我们在基督里面，我们就彼此就有关系了。所以弟兄姐妹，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今天来认识神。所以我们来看，我们回到神的话语里面，我们按着真理来分解神的道，求上帝每一字每一句的来向我们来说话。逾越节以前，耶稣知道自己离世怎么样啊？即将要到了。他既爱世上属自己的人，就爱他们干嘛？到底。耶稣爱他们到什么样的程度？弟兄姐妹？到什么样的程度？也是我们最喜欢讲的一句话。到底，啊，对不对？我们常年轻人，我们是不是常常说到底啊？到底，弟兄姐妹，圣经上也有讲啊，爱我们怎么样？爱到一个地步，什么？到底。弟兄姐妹，神爱我们到一个地步，到底是底到哪个地步？就是为我
我们怎么样牺牲我们的生命，甘愿牺牲他的生命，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流出宝血，洗净我们一切的污秽。但是今天我们要更深的明白，耶稣说他既爱世间属自己的人，注意这句话不是只对门徒讲，虽然他为门徒们洗脚，但是他爱世上的每一个属他的人。阿门。今天你是不是属神的人呢？愿神的爱浇灌在我们的当中。今天这个爱不是局限于在门徒，不是耶稣只爱门徒。耶稣在这段经文的一开始就宣告，神爱世间属自己的人，就是相信他的人，就是我这个人。阿门。所以耶稣就爱他们到底，也就换句话说，神爱你到一个地步，什么？甘心舍了他的什么生命，为你流血舍命。你说没有人爱你，没有人了解你，但是你要知道，有一个人爱你爱到一个程度是什么？爱你到底，甘愿牺牲他的生命。这个爱你到底分成两个这个分享两个方面来解释。第一个，神在时间上爱我们到底。弟兄姐妹，你回想试想，你在信主的道路上，你有没有曾经怀疑神对你的爱？有没有过？有。我想你我都有。我们甚至怀疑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呼召。我们圣经曾经何时我们怀疑我们所信的神到底对不对？我们甚至有一些的不信、灰心、沮丧，我们对神有一些的怀疑。我们甚至怀疑到一个地步，我们说主，你不爱我了，你离弃我了，对不对？我们常常会有这样的一个思想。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神爱你到底。第一方面是他在时间上爱你到底，他不会因为我们遇到什么样的难处就离弃我们。有的时候我们会觉得说，哇，神啊，我们遇到这样的难处，似乎我们感受不到你的同在。我们似乎觉得你离我们非常的怎么样遥远，我们觉得我们祷告似乎也没有环境也没有任何的动静，我们非常的感到灰心跟沮丧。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神在时间上他爱你到底，不管今天神把你放在哪一个环境，神都爱你到底的。阿门。我们常讲最有名的一句话，靠着那加给我力量的，凡事都怎么样？都可以做。但是你能够明白这句话，当我去查考这句话的时候，我才能够明白保罗到底想要的是什么。其实靠着你加给我力量的，凡事都能做。这个做的意思是适应，一起说适应。意思就是说，靠着你加给我力量的，无论你把我放在卑贱的环境、丰富的环境、饥饿的环境，或是说什么样的环境，我靠着你加给我力量的，我可以去适应。阿门，阿门，我可以去适应神，你把我放在哪一个位置上？弟兄姐妹，神把我们放在一个平安的位置，我们很容易去适应，我们很容易去应对。但是突然有一天环境改变了，我们失去了那个平安，我们失去了我们渴望的，我们能不能去适应？我们可能心就干嘛？焦虑，开始灰心，会有一些的怀疑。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靠着神加给你力量的，你凡事都可以去适应任何环境。阿们吗？所以为什么保罗说，无论我得了秘诀，无论上帝把我随时随在，我都得了秘诀。无论上帝把我放在富足、饥饿，或有余或缺乏，或是说或卑贱或尊贵，无论神把我放在哪一个位置，我可以靠着他加给我力量，我可以去适应，我可以去应对。阿们吗？弟兄们，我们是不是需要这样的力量？我们必须承认神是的。当环境改变的时候，我们需要适应力，我们需要属灵而来的适应力，去适应你量给我们的环境。你看看摩西，过去他在皇宫里面成长40年，他一下子要到旷野，那个要不要适应力啊？要不是神给他力量，他怎么能够去适应任何的环境？
所以，亲爱的弟兄，有时候上帝把我们放在这个阶段，有时候上帝也帮我们允许把我们放在这个阶段，让我们去经历到他的同在，经历到他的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见从这段的经文里面，我们发现一个真理是：神爱我们到底，爱在时间上没有限制的，没有限制的，是超乎我们意念的。不会因为你的环境，神就爱你少一点。有一句话讲得很好，说神不能爱你更多了。什么意思？神不能再爱你更多了。什么意思？他已经爱到一个地步，爱到怎么样？顺服父的旨意，甘心将他的生命献给，流血舍命，为我们怎么样赎罪？他已经到一个地步，到这样的地步，他没有办法再怎么样爱你更多更多，你懂我的意思吗？所以耶稣以他的爱已经这样完全了，已经完全了，阿门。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只有我们要学习，我们要比昨天更爱主，阿门吗？阿门。我们常有一首歌《爱主多一点》，对不对？多一点，多一点，多一点，多一点。我们需要学习怎么样去爱主，求神来关照在我们的当中。第一方面是时间，第二个方面是什么呢？第二个方面是程度上，在程度上，神爱我们到底。我们看看诗篇103篇11节，大家非常熟悉的一段话。如果你来不及发，你在周报上有一些笔记处，你可以用笔记记起来，回去再翻阅。我念给大家听。第103篇的第11节，这也是我们常常宣告的一句话：天离地何等的高，他的慈爱像敬畏他的人也是何等的怎么样大。弟兄姐妹，神用这个诗人大卫用一个比喻，神爱我们的程度，用一个比喻，天跟什么？跟什么？地的距离。有谁可以告诉我天跟地的距离大概有多大？有谁可以告诉我答案？你说大约就好了。我们也量不出一个所以然，对不对？我们也量不出一个大概，因为实在这个宇宙实在是太大了。所以大卫用这样的隐喻，天离地有何等怎么样高，他的慈爱像敬畏他的人也何等怎么样大。神爱我们的程度是这样大，是没有办法计算的。阿门。阿门。所以感谢我们的主，神透过这段经文要告诉我们说，他爱我们，还一直提醒他的百姓：我爱你们，我是你们的上帝，你们是我的百姓，你们是我的孩子，我爱你们，我爱你们，我爱你们。不要怀疑我对你的爱。接着这样子，这个我为门徒洗脚的这样的一个榜样。你不要明白，我爱你们到底。无论是在时间上，在程度上，都是超越你们所想象的。所以我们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明白。你知道为什么要用洗脚？耶稣要用洗脚，我们知道有一个文化背景。犹太人他们的鞋子不像我们现在这样的鞋子，很完全都可以包覆得很好。所以呢，他们一回到家，基本上犹太人他们一回到家，第一件事情就是做什么？就是洗脚，因为怎么样，到外面很脏，然后第一件事情他们就是洗脚。你知道吗？在犹太人民族的文化里面，仆人他们的奴仆最卑贱的奴仆，第一件要为主人做的事情，就是主人从家门口回来，第一件要做的事就是为他干嘛？解鞋带，然后呢脱鞋子，然后为他拿那个什么盆子来装水，然后干嘛？为他干嘛？洗脚。不但洗脚，还要把它怎么样？擦干净。耶稣做了一件奴仆做的事，这是奴仆做的事哦。但是我们的神，他用这样的方式来表达他对我们的爱。阿门。他亲自在宝座上下来为我们洗脚。我记得在祷告山的时候，我参加过一个特会，那这个牧
师就讲，韩国牧师他就讲过一句话，他说耶稣每天为我们做2件事，每天，所以是每天为我们做2件事。第一件事就是每天为我们带球，大家都很知道，耶稣每一天在宝座上，在天父的右边为我们带球，为我们祷告，为我们守望。但是第2件事就是耶稣每一天为我们洗脚，你们阿们吗？阿们吗？他每一天为我们洗脚。除去我们那些生命的渣滓，洗净我们一切的污秽。脚是全身上下。我昨天去查考，突然有一个师，我问我的师长说，脚跟手哪一个比较脏啊？就突然刚好问我这个，哎，我明天要分享这个信息，跟这个信息是有关的。你可不可以告诉我啊？你这样子讲，应该是脚好像比较脏，可是手也很脏啊。好，我就讲，那我上网查查看好了，我就打说手跟脚哪个比较脏，哪一个细菌比较多？弟兄姐妹，我得到一个答案。他们没有通常告诉我说脚比较脏，手比较脏，没有，他们是讲说什么？手脏了容不容易洗？只要我随时我想洗，我就可以洗。那脚可不可以啊？你是不是像洗手一样这样频率脱鞋子、穿鞋子、脱鞋子、洗脚啊？我们可能每天唯一洗脚的那一次就是什么？洗澡。可是洗手不一样，洗手是我随时我可以洗手，但是脚是接触最地面的，地是最脏的，地是最脏的。然后呢，我们每一天出去上班，或者说我们去哪里，我们通常都是穿鞋子，对不对？鞋子包覆着这个脚。会不会容易滋生细菌？会，对不对？会有容易滋生细菌，那个细菌的繁殖非常快。所以，我们这样由此看来，手跟脚，我们手很容易洗，脚不容易啊。没有一个人，没有一个人，我常常看没有人是3不5时洗脚的吧？应该没有吧？有没有人吃饭之前去洗脚？通常我们都叫小孩子嘛，吃饭之前干嘛？洗手。所以耶稣用这样的比喻，脚是接触地面，地就是属世界，懂吗？我这个脚是最接触地面，所以脚是最脏的。然后呢，耶稣用这样的一个方式来怎么样为门徒干嘛？洗脚，表明他对我们的怎么样的爱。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第一个我们要明白，我们怎么样与基督上有份。我们来看耶稣跟彼得的对话。我们来看第7节、第6节开始。哀悼西门彼得，彼得对主说：“你洗我的脚吗？”耶稣回答说什么？我所做的怎么样？你今天还不知道，后来才能够怎么样明白。彼得说：“你永不可洗我的脚。”耶稣说：“我若注意这句话非常的重要。”耶稣说：“我若不洗你，你就与我干嘛？无份。”意思白话就是说，我如果今天不洗你的脚，我就跟你没有什么关系。阿门，阿门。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彼此洗脚是一个恢复关系的一个预表，是可以，就是我们可以修复那个关系，可以去这个我们的关系会被修复，我们的关系会被建立起来。阿门。所以耶稣说，如果我今天不洗你的脚，我就与你无份。彼得也很可爱你不洗我的脚，就与我无份。那你连什么？他后面就讲说什么？你不但要洗我的脚，还要洗什么？我的手我的头全部都要干嘛？都要洗。彼得非常的可爱你全身都帮我洗了。结果耶稣跟他讲说什么？凡洗过澡的人，只要把脚一洗，怎么样？全身就干嘛？干净了。你们是干净的，然而不都是干净。这是在讲神门徒当中的谁啊？犹大。对，他就讲说，然而都是干净的。他知道谁要卖他，耶稣知道，所以他讲这句话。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见彼此洗脚是一个关系，你知道吗？跟主基督怎么样建立一个什么关系？其中我昨天看了一个路加福音的第7章，我们来看路加福音的第7章，这里头有一个妇人，我们可以回顾去看这个妇人，她非常的特别。路加福音的第7章36节到47节，第6章37节，第
第7章，对不起，第7章36节到47节，我们不用念，我们就看这段经文，或许你有读过，那我们就去反复的思想。你看，今天有一个人怎么样啊？有一个女人用香膏干嘛？为耶稣怎么样？洗脚。弟兄姐妹，看看他后面讲什么？他说什么？好，我们来看38节。这个站在耶稣背后，挨着他的脚，眼泪干嘛？湿了耶稣的脚，就用自己的头发干嘛？擦干，又用嘴干嘛？连连亲他的脚，把香膏抹上。请耶稣的法利赛人看见这件事情，就怎么样啊？就说这个女人是个什么？是什么样的人？是个罪人。但是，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见耶稣回答说：“你看这个女人，44节告诉西门说，你看看这个女人，我来到你的家，你没有给我用水怎样洗脚，但这个女人用什么啊？眼泪湿了我的脚，用头发干嘛？擦干。你没有与我怎么样亲嘴，但这个女人从我一进来的时候，她就不住的怎么样？”亲我的嘴，你没有用油抹我的头，但这个女人用香膏怎么样？怎么样抹我的脚？所以我告诉你们，她许多的罪都干嘛？都赦免了，因为她的爱多，但赦免怎么样？但那赦免少的，她的爱就怎么样？就少。弟兄姐妹，我们看见，本来这个女人是有罪的，但是她因着她拿香膏抹耶稣的脚。他跟耶稣之间的关系有没有被建立起来？他跟耶稣之间的关系是不是被修复起来？圣经讲说，唯有一件事情是拦阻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就是罪，对不对？所以，但是今天圣经讲说，她是一个有罪的女人，但是借着这个动作，跟神跟耶稣恢复了那个关系。阿门。阿门。阿门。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所有的宗教里面，你可以去看见，所有的宗教可能都讲善行，要做好事，要做什么，但是唯有基督教是在讲关系。你有没有发现，跟父之间的关系，跟圣父、圣子、圣灵之间的关系，这个是我们跟其他宗教特别不一样的地方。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主看重我们跟他的关系，胜过于看重其他的一切，所以我们要看重神跟我之间的关系，我们要常常的建立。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见这个女人也立了一个榜样，她不是用水给耶稣洗脚，是用什么？她的眼泪跟什么？香膏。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看见从这个女人身上也做了一个很重要的事，所以。当我在查考的时候，神就让我回想出保罗所说的话。哥林多教会是一个非常有恩赐的教会，神特别赐给了哥林多教会。但是发现保罗看见一个问题是什么？他说：“唯有爱可以怎么样造就？如果我们的恩赐离开了爱，这就对我们没有益处。”阿们吗？你要先有爱，才有服侍。从这段经文里头，我们看见，要先有爱，才能够有什么？有服侍。神透过保罗启示，告诉哥林多教会，唯有爱可以造就人。最重要是哥林多前书13章里面头，最后讲什么？如今有信有爱，有爱，最大的是什么呢？是爱。保罗也说，你们要追求更大的恩赐，不是说方言，也不是什么医病赶鬼什么，也不是。更大的恩赐是什么？爱。阿门。一切的服事的源头是出自于爱。我们今天参加小组，我们去服事我们弟兄姐妹，是不是用爱？还是我们只是一个形式？还是只是一个爱能够带出责任来？我相信。有爱就有责任，阿们。就像父母亲对孩子一样，因为我对你有爱，所以我对你有责任。因为有爱，所以我在你身上有责任。爱也能够带来什么权柄？所以神透过保罗启示哥林多教会说什么？你们要追求那更大的恩赐是什么？是
是爱，不是知识而已。所以圣经讲说什么？知识叫人怎么样？保罗讲自高怎么样？自大，包含属地的这个知识。当然，我们不是说知识不好，知识是神的祝福，是好的，我们应当也需要，不是排斥它，不要去追求它，不是，只是说我们要有一个更重要的一个目的是，最大的恩赐是什么？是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你看见后面就提到说，爱是永不什么止息，一切的恩赐都是短暂的。你今天很会讲道，你今天很会敬拜赞美，你今天很会分享，你今天可以做很大的事情，但是这一切的恩赐都是什么？短暂的。只有什么是永不止息？是爱。阿们。所以只有爱的服事才能够造就人。所以求主光照在我们的当中，让我们无论做什么事，哥林多前书的16章14节告诉我们说，无论做什么事都要凭爱心去做。所以爱使我们在基督里面有份，因为爱，所以我们跟基督有关系。圣经讲很清楚，是我们拣选他，还是他拣选我们？你观想这件事情，你有没有很感恩？你自己去看看你们这个街上路上有多少的人来来往往，但是神偏偏选中你，成为他的什么儿女？是谁拣选我们？是神。阿门。求神关照在我们的当中，所以无论做什么事，都要凭爱心去做。有一句话我跟大家勉励，有一个文章讲的很呼应我今天的分享，他说，追求爱能够帮助我们内在生命加速的成熟跟成长，不是追求恩赐，也不是追求什么知识，是追求什么？爱，因为神就是爱。当我们领受这个爱的时候，我们内在的生命就能够有什么增长，就能够被造就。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凡有可听的，我们都应当听。求神帮助我们，因为有爱，所以我们跟神有关系。你看看，那时候耶稣为这个彼得洗脚的时候，你看他这样的一个谦卑，他这样的一个勉励在每一位弟兄姐妹的当中，所以我们可以看见，你看是在第几节呢？在第13节后面就提到说，你们称呼我夫子，称呼我主，你们说的不错，我本来就是，我是你们的什么主，你们的夫子，尚且洗你们的脚，你们也当干嘛？彼此洗脚。我们彼此的关系要被修复，我们彼此的关系要干嘛？要被建立。阿们。借着这样的一个彼此的洗脚，结果神告诉说，我在你们当中做了榜样，叫你们照着我向你们所做的干嘛去做。所以后面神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们，仆人不能大过于什么？主人，也不能大于什么？差他的人。然后后面提到说什么呢？你们既知道这事，若是去行，就有福了。前几天我看 QTV， 我看到一个美国的牧者，乔什么了？乔西曼，对，他就讲这段话说，在你今天还没有进到教会之前，你没有什么特别责任，但是你今天听了道，怎么样？你的责任更重。好们，了解吗？我就被这句话吸引哎！你知道的越多，你责任怎么样？越重。你得到的越多，怎么样？责任就怎么样？越重。因为神讲说，我常常思考一个问题，说，摩西这么样一个有能力的一个神的仆人，为什么最后他只因为击打磐石，神就惩罚他？没有办法怎么样？跟以色列百姓干嘛？是不是很残忍？他这样的辛苦，在我们来看，没有什么功劳，也有什么苦劳啊。但是神说你没有办法，为什么？我就说神啊，为什么你好像很残忍，对摩西特别严格？为什么？因为多给谁，就向谁多要。阿们吗？阿们吗？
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这就是一个责任。但是我相信在神这个摩西，更是进入了一个更美的迦南美地，就是什么？神的国。阿们。他一样有进到哪里啊？迦南美地，只是在哪里啊？神的天国里面。阿们。虽然属地的迦南美地、流奶与蜜之地，他没有办法，但是神说什么？我凭信心相信说，摩西他就是怎么在哪里啊？在神的国度的里面，我相信他也是在那边。阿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要追求爱，彼此洗脚，让我们可以有一个修复的关系。彼此洗脚可以让我们有一个被建立一个关系。所以，人的脚是接触地面的，是最脏的。耶稣让我们洗脚，也代表一个比喻是什么？除我们的什么罪？阿门。水代表圣灵，水代表圣灵，在现今这个时代，是一个圣灵的时代，所以耶稣亲自为我们洗脚，也亲自为我们除罪。你不要想用什么善行啊、功德啊去除你的罪，这些都没有办法使你得救的。阿门。你唯独认识耶稣，然后领受他的救恩，每一天来到他的面前。虽然有的时候我们常在罪中里面打中，对不对？我们会不会有一种状况是，比方讲说，我明明知道不能做，但是我做了，然后回头去的时候，我好后悔。我们是不是常常这样讲？或是说，我们常常说这句话不能讲，有勒住我们的舌头，可是嘴巴很快就讲出去了，然后讲完之后又在那里懊悔。我们是不是常常这样子？我们常常就是在那个最终里面那边拉扯，在那里打转。但是感谢主，你要知道一个恩典，能够被神关照是恩典的。阿们吗？阿们。今天神关照你，你要感谢主。有多少人看不到自己，自以为是怎么样唯一的？但是今天如果被神关照，你领受。那个是恩典，是叫你赶快回转归向神，阿们，使你不继续再偏行己路。所以你要每一次神的光临到你啊，你看圣经讲说，圣灵来了，人子来了，是为罪、为义、为审判，自己怎么样责备自己。别人先不用指责我们、责备我们，圣灵就在里头向你说话。所以弟兄姐妹，当你犯错的时候，或许没有人告诉你，但是圣灵很清楚的向你启示。告诉你，你要感谢主啊！这是一个恩典啊！它是让你明白，你在这件事情当中，你是圣灵带领你，在这件事情当中讨了神不喜悦的事，所以要及早的回转。所以感谢主，你们要明白，我们的神是这样的爱我们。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洗脚也代表洗我们的什么？我们的罪，除去我们一切生命当中的杂质。神是要将我们是什么泥土？我们现在还在被他什么雕塑，还在被他塑造成怎么样？越来越像谁？耶稣，越像耶稣。阿门。这是神给我们的一个看见。所以你看看，神就有一次在指责法利赛人。我们看马太福音的第23章，神很严厉的告诉这些法利赛人。马太福音的第23章，我们要看对，马太福音的第23章，如果你来不及翻没有关系，我们可以透过你的可能也会打，然后呢，你也可以用笔记记起来。23章我们要看25节到26节，耶稣指责这些假冒为善的文士跟法利赛人，他怎么说呢？耶稣非常的幽默，有时候耶稣讲话真的很幽默，但是一针怎么样啊？见血了，就是讲重点25节到26节，好，我们一起来攻读，预备，请。你们这假冒为善的文士和法利赛人有祸了，因为你们洗净杯盘的外面，里面却盛满了勒索和泛滥。你这瞎眼的法利赛人，先洗净杯盘的里面，好叫外面也干净了。阿门。阿门。法利赛人跟文士其实外面看起来怎么样？光鲜亮丽，很像很属灵，对不对？但是当你探头一去看他们生命的时候，那个内在生命的时候，结果里面装满了什么？圣经讲说什么？勒索跟泛滥。这个原文的里面勒索叫贪婪，
就是很贪婪，然后放大就是放纵，内心就是充满这些私欲，这些这个神不喜悦的这些不圣洁的事情。所以神说，你这瞎眼的法利赛人啊，要先去记得是一个次序，先洗净杯盘的里面还外面，里面，好叫外面也跟着干嘛？干净。阿门。我们要先学会对付我们内在的生命，以至于我们的外面、我们的外貌就会改变。阿门。可是很多时候我们只追求形式的、外面的，看起来好像很属灵，看起来好像很高贵，但是里面安诺，里面充满什么？勒索跟什么？放大那些私欲，那些苦毒、埋怨、不饶恕、批评和论断在里头。所以这边告诉我们一个，你这瞎眼的法利赛人要先这个字，如果你提前，这是一个次序，你必须先处理你内在生命的问题，你必须先处理去对付你内在生命的一些的这个需要，你才能够使你外面也怎么样啊？干净。阿门，阿门，阿门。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耶稣透过这个洗脚告诉我们说什么？他怎么样啊？他除我们的罪，洗净我们的一切。因为我们在这个世上，他知道我们的软弱，他除尽我们的罪。所以呢，圣洁也让我们与神怎么之间有什么有份。我们来看一段经文。第一个，我们讲到爱，爱使我们与基督有份。但是第二个就是我刚才提到的，耶稣透过洗脚来除我们的罪，使我们成为圣洁。我们来看希伯来书的第12章第10节。希伯来书的第12章第10节里头，我们来一同来学习，求神光照在我们的当中，让我们照着他的旨意来讨他的喜悦。好，第10节，12章第10节。好，12章第10节在你们和合本圣经的325页，翻到请说阿们。好，第10节我们一起共读，预备起。生生的父都是暂随己意管教我们，唯有忘灵的父管教我们，是要我们得益处，使我们在他的什么有份啊？圣洁上。什么有份？圣洁。阿门。人非圣洁就不能，后面就提到，人非圣洁就不能怎么样？见主的面，对不对？就不能见主。我们看14节嘛，同样的。可是你有没有发现，在你读这一段经文的前面，他讲什么？预备起，我们来念14节一样，12章14节预备起。你们要追求与人和睦，并要追求圣洁，非圣洁没有人能见主面。追求圣洁之前，先修复好关系，有没有？你们要追求与众人干嘛？和睦。阿门，阿门。无论是跟人和睦，跟神也和睦，建立那和好的关系。他后面才说要追求什么？圣洁。他是连在一起的，有没有看见？所以在第10节我特别提到第10节。你知道，如果我们不能轻看神的管教，神爱我们，所以管教我们，就像我们做孩子的，做父母的爱我们的孩子，所以我们管教他们。每一个人管教的方式都不同，可能叫他罚写、罚站、半蹲等等之类，甚至就拿杖打他可能大家每一个家规都不同，但是父母总是什么样的因素、爱的原因才怎么样来管教他们。但是我们发现很特别的一件事情是，生生的父都是随己意管教我们，唯有忘灵的父管教我们，是要我们干嘛？得益处。这个益处是什么？就是呼应下面的。让我们跟他的圣洁上怎么样？有时候上帝透过管教，让我们成为圣洁让我们越来越干嘛？洁净越来越怎么样？越来越像他。所以我们能不能轻看这个管教？不能。神何等的爱我们，所以你看他后面告诉我们说，唯有万灵的父管教我们，是要我们得益处。这个益处到底是什么？到底是什么样的好处？就是使我们在他的圣洁上干嘛？有份，有关系。
圣洁，所以后面就提到说，人非圣洁，没有人能够怎么样见神面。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从刚刚神透过马太福音告诉文士跟法利赛人的一个例子，你先必须要去对付你内在的一些的生命的问题，对不对？才能够怎么样有一个敬虔的一个态度，阿们吗？所以箴言说什么？一生的果效哪里发出？很会背哈，难不难？说难也不难啊，只要顺服就好。但是真的要做也是有一点难度，对不对？因为我们心中有两个律，对不对？就像保罗说的，对不对？有两个律在我里头征战、拉扯，我真是苦啊！谁能够救我脱离什么？这个驱使的身躯呢？你看看这个征战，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爱使我们与基督是有关系，圣洁也是一样，让我们跟基督有更深的什么亲密的什么关系。所以，求神来关照在我们当中。所以，圣洁是借着我们与主之间的关系得来的，不是借着我们的外表，是借着我们跟神之间的关系得来的。阿们吗？不是外表看起来好像很属灵、很干净，但是里面却怎么样？怎么样？耶稣跟那些法利赛人说什么？他讲一个比喻说：你们呐，就像什么啊？像是那个修饰过的坟墓啊，坟墓都很漂亮啊，对不对？哦，这个怎么设计很漂亮啊？里面装的是什么啊？死人啊！耶稣直接就这样跟那些法利赛人说：外面修饰的非常的漂亮，哇，很漂亮，让人看了哇，赏心悦目。但是里面是什么？是一个什么？是个死人的身躯，是骨头，什么都没有。耶稣就直接这样的告诉这些文士跟法利赛人。所以我觉得有时候耶稣讲话他很聪明，他很会用比喻，让人一听就怎么样，就能够明白。所以求神关照在我们当中，圣洁是借着我们与主之间的关系而得来的。所以呢，圣洁让我们与基督有关系。阿门，阿门。求神关照在我们当中。再来还有一个，最后一个是什么？我相信大家都很熟悉希伯来书。在这个希伯来书的里头，我们讲到希伯来书，我们要来看。希伯来书，我们要来看第6节，11章第6节，对，11章第6节，11章第6节说什么呢？好11章第6节，预备，请。人非有信，就不能得神的喜悦，因为到神面前来的人，必须相信有神，也信他赏赐那寻求他的人。阿门，阿门，阿门，阿门。弟兄姐妹，每一次我们都要思考，来到神面前是凭着信心来到神面前。我不管只是要得祝福，得祝福之前是必须用信心来到神面前来领受他的祝福，领受他的恩典。所以他这边说，人非有信就不能怎么样得神的什么喜悦。神很看重信心。我们一起说，神看重信心。神看重信心。耶稣在传道的过程当中，你的信干嘛？救了你的信救了你。相反来讲，你的不信会害了你。阿门吗？阿门吗？阿门。今天神把你放在一个环境当中，你的信心、对神的仰望、渴慕、对神的那个坚定，可以救你脱离这一切。但是相反的来讲，如果你不信、怀疑，有一些的埋怨，有一些的苦读，甚至有一些的想要放弃这个信仰，就会害了怎么样？就害了你自己。谁受亏损？自己。一体两面哦。耶稣很奇妙他会用这样的，你的信救了你，但是你的不信反而会干嘛？害了你。你自己选择。你是在这样的环境当中，你是要相信的，还是要选择怎么样？放弃你不信，你自己决定。阿们。上帝很多时候把自由意志量给我们，他不会压迫我们说你相信，不会。
他是很自由的，他非常绅士的。今天我给你做选择，你要信不信，你做选择。但是你相信了，你就得着；没有信，你就流失这个祝福。关键在谁啊？你是怎么样做出有利的选择？怎么样做出一个关键的选择？所以我们也同样在往前翻一点点的第3章，希伯来书的第3章第14节，神这里有一个很清楚的话语跟我们说，他说什么呢？我们到底要怎么样透过这个彼此洗脚的里面，我们要与基督上有份，有因着爱，因着圣洁的缘故，还有因着信心。我们来看14节，第3章14节，我们一起来分享神的话，一起共读，请。我们若将起初确实的信心坚持到底，就在基督里面怎么样？有关系了。阿门。在他的祝福里面有关系了，在他的应许里面有关系了。阿门。弟兄姐妹，当我们是不是曾经何时，我们神告诉我们这边提到，要坚持到底什么样的信心？什么样的信心？起初，你看。你回想你现在信主，你刚信主的信心，跟现在10年了、5年了，有没有差？我不知道，你跟神之间的关系。有的人可能信心越来越怎么样？越刚强、越坚定，但是有的人相对的怎么样？越信越怎么样？软。但是神告诉我们说，我们若将起初的什么信心做什么呢？坚持到底。就在基督里面怎么样？有份，跟他的应许、跟他的祝福、跟他的爱，就可以享受他一切所有的。阿门。有一句话讲得很好，你可以什么都破产，信仰不能破产，信心也不能破产。你可以失去一些世上所有的，但是信心你不能失去。阿门。对主的那依靠的心不可以失去。因为你真的把神丢掉，你真的什么都没有。阿门。所以求主关照在我们的当中。今天透过这样的一个分享，让我们明白，第一个是什么样让我们与主有关系。透过彼此洗脚里面，耶稣做了一个榜样。他说：“我爱你们怎么样？到底。”因着爱使我们与主连结在一起。阿门。因为神就是爱。弟兄姐妹，所以神也说，如果在我们当中，我们彼此相爱，众人就可以认出你们是我的门徒。阿门。当我们弟兄姐妹跟弟兄姐妹之间彼此的教会当中充满那个爱的氛围的时候，充满那个彼此相爱的那个属天的那个恩膏的时候，那个就是一个见证。阿门。众人就能够认出怎么样？你们是我的门徒，是跟我一起的，是跟我有关系的。阿门。所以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再第二个是什么？耶稣透过彼此洗脚告诉我们，我们是活在这个世上的，我们是会软弱，我们会有罪。但是耶稣亲自怎么拿什么？拿水盆来为我们干嘛？亲自干嘛？洗脚，洗净我们一切的什么生命当中的杂质跟污秽，使我们怎么样成为干嘛？圣洁，以至于我们跟他的圣洁上怎么样有分。因为人非圣洁就不能怎么样见神。我们需要明白这一点。最后，什么样使我们有跟基督上有分呢？不但是信心，最重要的是要守住起初那个信心。阿门。是起初那个信心。你说越信越来越怎么样？可能有的人越信越怎么样？越软弱啊，越怀疑，会不信。但是这都不是神的目的。神让我们怎么样？越信越加坚定。阿门。阿门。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都渴望我们跟神有关系。但是借着他的爱，借着今天的彼此洗脚里头，我们可以看见耶稣在这当中立了榜样，告诉我们徒们说什么呢？我现在所做的事你们不明白，将来你们能不能明白？明白。感谢主，一直到如今，我们要明白神在这个当中到底要告诉我们是什么。最后一个，他说什么？
你们既知道这事，然后呢，17节，13章17节，今天的主题经文，你们既知道这事，若是干嘛？就有福了。不知道还没事，对不对？还没有什么特别责任啊。但是这边告诉我们说什么？你们既然已经知道了、听过了、领受了，你们就要干嘛？去行。然后呢，福气就临到。阿门。很多时候我们只是知道，阿门，对不对？然后呢，怎样啊？就没有了。所以那个福就干嘛？神说什么？这只是一连串的动作。你知道了，我领受了，我凭信心怎么样？去领受了。我不但要领受，我还要怎么样？去行。神的福气才能够怎么样？主啊，你怎么都没来祝福我？你才说神啊，你不是乐意赐福于我们的吗？但是我怎么都没有领受到你的祝福？求主帮助我们，就如同雅各说的什么？不但要听到，也要干嘛？所以我才说，刚刚这个乔什么？乔伊斯麦。哦，这个东西，你来到教会之前还没有什么特别责任哈。你今天领受神的话，你既知道了就有责任，阿们。你就要去行，神的福气就临到。所以我们常讲的顺服就怎么样？蒙福。这句话真是不错。跟你旁边的祝福，顺服就是蒙福。你要坚定的跟他讲哦。弟兄姐妹，你敢做，上帝就敢祝福你；你敢做，神就敢用你，你知道吗？很多时候拦阻我们就是什么胆怯的心。所以我们没有办法怎么样，让神很自由的怎么样运行在我们的当中。感谢我们的主，圣愿今天透过神的话语，我们有更深的一个认识跟经历。然后我们来祷告，我们说神，我们真的何等的渴望，能够跟你有关系。但是今天透过你在门徒当中这样的一个设立一个这样彼此洗脚的榜样，然后我们明白，因着爱我们与你有关系，不是我们先爱你。乃是你先爱我们，你何等的渴望跟我们建立那美好的关系，所以这是上帝的渴望，他每一天都在寻找那一切敬畏他的人。所以我们感谢我们的主，不单如此，我们求上帝帮助我们，让我们跟基督的圣洁上有份，因为人非圣洁就不能讨上帝的喜悦。求主光照在我们当中，不但如此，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能够因着当我们坚定我们起初的信心的时候，我们就跟主有更深的关系。好，那我们真的感谢主，我们求上帝来带领我们以下的时间。我们说神啊，我们用祷告来回应你，回应你在今天在我们当中所分享的一切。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请慈悲我们父神，我们何等的感谢你！主啊，你的话语句句都是有能力的，主啊，凡出于你的话语就来成就。主啊，求你在这个当中借着主啊，你在门徒当中所立的榜样，再一次的来提醒我们，你要爱我们到底。主啊，你要爱我们到一个程度，甘心顺服父的旨意。主啊，这牺牲了自己的生命，在十字架上为我们流出宝血，洗净我们一切的污秽。主是的，知道我们在地上有软弱，主啊，你知道我们在地上有罪，但是神啊，主啊，感谢你借着彼此洗脚的这个动作，你告诉我们，主啊，你洗净了我们一切的污秽，使我们在圣洁上有份。主啊，感谢你，我们跟你建立更深更美好的关系。不但如此，是我们帮助我们守住，但起初那确实的世界，让我们能够因着信心能够跑出喜悦。为我们感谢你，神说：“有了我的命令，有遵守的人，这人是有福的。”当我们领受神的命令的时候，求神给我们行道的力量，给我们行道的余力，让我们去完成神在我们生命当中的托付的计划。
许多的时候我们明白，我们知道，但是当我们要去行的时候，总是有一些的拦阻。我们求上帝帮我们开一条亨通的道路，使我们甘心领受，既知道我们去行，福气就领到。感谢我们的上帝，求主帮助我们。我们求上帝真的是赐福在我们的当中，主要让我们弟兄姐妹之间都能够有一个爱的氛围在我们的当中，浇灌那属灵爱的气氛，让我们在爱中彼此的建造，在爱中里面彼此的激励，彼此的切实来相爱。因为当我们彼此相爱的时候，众人就认出我们是属基督的。哈利路亚，赞美耶稣。好吧，我们说神啊，我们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主，我们渴望，主啊，我们的教会，主啊，你的爱浇灌在我们的当中，不但是在我们的教会，在我们的家庭，主，因着你的爱来修复我们夫妻的关系，因着你的爱来修复我们亲子的关系。主啊，也求主你的爱来浇灌在我的职场的环境里面，因着你的爱来浇灌在我的校园里面，浇灌在我所到之处。你的爱就流向我们，好吧？我们说神啊，我们何等的渴慕你的爱临近在我们的当中，好吧？我们在这个时刻，我们求上帝来施恩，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神啊，我们要来赞美你，耶稣，耶稣，我们渴望你的爱，主，我们渴望你的爱，因为你的爱永不失败，主，你的爱永不衰残，主，你的爱是无止境的，主，你不停止的爱我们，我们向你献上我们的感恩，我们向你献上我们的赞美，主，我们为我们的教会来祷告，主，求你愿你的爱，主，你属你的爱，属你爱的氛围，时刻的浇灌在你的教会中间，主，让我们众人彼此相爱的时候，主，因此人就认出我们是与你有关系的，我们在基督里面是与你有份的，主，我们感谢你，我们赞美你，谢谢你。我们用祷告回应我们的主说：神啊，银匠除去渣子，银匠就使银子成为贵重的器皿。在我们生命当中有许多渣子，使我们没有办法成为圣洁，让我们无法跟那位圣洁柔美的主有份。因此，求主帮助我们洗净我们生命当中一切的污秽。就如同借着彼此洗脚、洗门徒的脚，再一次来洗净我，洗净我这个人，洗净我的全人和全心，让我再一次的被分别归他为圣。我们在这里说什么？我需要在你的圣洁上与你有份，在圣洁当中，我要跟你建立那美好的关系。主要不是只是一个金钱的外貌，乃是真的帮助我在内在的生命里面，当我去认真的对付的时候，你的圣洁就来充满我，你的圣洁的灵就来浇灌我。好了，我们在这个时刻，我们做这样的一个回应的祷告，在主的面前，我们同声开口来祷告，请神啊，我们赞美你。原本的信心，失去了起初那爱主的心。求主帮助我们，让我们再一次赢得过去我
们再一次回到起初，确实守住起初那样坚定的信仰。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在信仰的道路上不至于滑脚，因为人非有信就不能讨上帝的喜悦。来到他面前的人必须信有神，我们要坚定的相信，因为你的信心可以救人。神借着你的信心，可以使你脱离一切的苦难、难处、艰难。但是感谢主，他是我们信心的源头。在这个时空来祷告，或许你觉得你已经失去了起初的信心和有那原有的盼望，求神再一次来浇灌我们，让我们再一次守住那起初的信心和起初那爱主热情的心。我们同时开口来祷告，是的，我们要来赞美你耶稣，主我的心和你的渴慕，哈利路亚，哈利路亚。上帝的喜悦，我们渴望我们能够成为
当中。我相信你要厉害的工作，在你的教会，在你的百姓的中间，在我们个人的家庭，在我们的服事，在我们的课业，在我们的职场上，主啊，你要厉害的工作。我们需要你的介入，因为你是行极一行万事的主，你必随着你的美意善待你的教会，你必随着你的美意善待每一个你的百姓。耶稣，谢谢你。当我们凭着信心领受你的话语的时候，我相信，当你的道与我们的信心做调和的时候，我们今天就要平平安安的回去。耶稣，谢谢你爱我们，你爱我们到底。帮助我们不再怀疑你对我们的爱，因为你的爱永远不失败，你的爱永不衰残，你的爱是永不止息的。谢谢你，耶稣，你爱我们，因着你的爱，我们遭聚在一起；因着你的爱，我们彼此受激励；因着你的爱，我们在这里互相效力。耶稣，谢谢你，将一切荣耀颂赞都归给你。听我们在你面前合一的祷告，是奉靠耶稣基督宝贵的圣名求，阿门。拍掌荣耀我们的主。再次给你旁边的祝福，去行就带来福气，慢慢宣告。哈利路亚！谢谢主，路真很模糊哈。今天找传道释放的信息，真的是很棒。我们上一次第一个主日，我们也有彼此洗脚，在基督的爱里面，这个是很重要，是我们能够在基督爱里面彼此和睦、彼此相爱、彼此连接，这很重要。所以透过今天早上的信息，能够真的是让我们教会有更多的爱。不管你看到你的对方怎么样，用神的爱去接纳、去包容，很重要啊。那我们先奉献。我们在。